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布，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2024最新上映的科幻惊悚美剧《群星》。该片是高分美剧《绝命毒师》和《权力的游戏》导演米歇尔的又一力作，主要讲述了女宇航员历尽千辛万苦返回地球，结果却发现身边的很多人和事都发生了诡异的变化，于是女宇航员就这些不寻常之处展开了一系列探索和调查，揭露背后隐藏真相以及寻回自己失去的一切的故事。该片集科幻、冒险、惊悚等众多元素于一身，向我们讲述了一场冒险刺激的太空之旅。那么话不多说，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这部精彩的冒险故事吧。深夜，巨大的暴风雪几乎已经快要将道路掩埋，可母亲却仍然坚持带着女儿赶路，并且旁边的副驾驶上还有一个录音机，里面断断续续地传出一个女人急促的声音，说舱室着火了，到处都是火。女孩疑惑地询问母亲里面都说了什么，母亲告诉她里面在说这个世界崩坏了。紧接着一辆警车从他们旁边经过，母亲的神情立刻紧张起来，并且眼睛还不时地看向旁边的发光装置。不过好在警车只是恰好经过，并未对他们进行拦截。之后母亲将车开到位于瑞典北部的一所小木屋，这里漆黑一片，连电都没有。母亲点燃桌上的油灯，这才隐约看清墙上挂了一幅抬着天使的油画。女儿问母亲可不可以给她讲睡前故事，母亲点头答应，可结果下一秒他却拿起平板电脑独自回了房间，然后点开上面的视频，而里面的主角正是母亲。原来母亲名叫安娜，是欧洲航天局的宇航员，一年前她受命前往国际太空站，期间为了不让女儿孤单，她特意录制了这段睡前故事。安娜看着女儿宁愿看视频也不愿听自己讲，心里不免泛起一阵苦涩。之后她来到屋外，将装着发光装置的包藏到外面小屋里，可突然对面的树林里竟然传出了女儿的叫声。安娜心里疑惑，立即跑回屋里查看，结果却发现女儿此时正躺在床上睡觉。安娜心想刚刚一定是自己的错觉，可没想到女儿的叫声竟再次传来。安娜为了弄清楚这一切，便一路朝着声音的方向寻去，然后画面一转，时间回到5周前，当时安娜还在太空站执行任务，为了不让家人担心，她几乎每天都会跟女儿爱丽丝视频。安娜向她介绍了实验室里种植的莴笋，以及同事保罗和美国实验室远程进行的冷原子实验。爱丽丝问他是用来做什么的，安娜说大概是为了探索新的物质状态，更具体的她也说不上来。之后安娜带着平板来到窗前，让女儿可以清楚地看见地球。而另一边，保罗刚刚启动冷原子设备，空间站就因为受到撞击产生了剧烈的颠簸，一时间船舱里警报声四起，所有信号被中断，而且更糟糕的是保罗的一只手臂还被夹在了门缝里，完全动弹不得。位于地面的欧洲航天局见状，当即下令让所有工作人员全部上1号逃生舱，可此时舱里已有多处起火点完全堵住了去路，幸好安娜及时借助一旁的灭火器才终于冲出一条通道，将被困的同事救了出来。之后几人又马不停蹄地赶去支援保罗，而保罗也意识到自己伤势太重，所以便把指挥权交给了安娜。不仅如此，经过勘察之后，同事们还发现1号逃生舱损坏，现在只有2号可以使用，可问题是2号舱里仅有3个位置，大家都知道这意味着什么，但现在明显不是讨论这些的时候。由于保罗伤势过重，意识已经开始模糊，所以同事不得不将他的手臂截肢。除此之外，指挥中心还要求安娜和伊利亚去执行原定的舱外任务，确认并修复1号舱的生命维持和供电系统，这样才能确保大家都能回去。但由于此次的国际太空站是由美国、俄罗斯、欧洲航天局、加拿大以及日本共有，所以当安娜等人来到舱外后，指挥部便将指挥权交给了俄罗斯联邦航天局，接下来将由他们一起配合完成修复工作。联邦航天局告诉安娜，根据接收到的数据显示，1号舱室已经完全断电，所以他们要先派安娜去修复电缆，而伊利亚则负责去检查2号舱的状况。与此同时，保罗的伤势已经不容乐观，他们向欧洲指挥部申请必须尽快返航，可美国冷原子实验的负责人老白却不同意撤退。其他几个控制中心的负责人告诉老白，人命远比科研重要的多，但老白表示自己也曾是宇航员，对于航天局的那一套流程熟悉的很，一旦他们选择放弃国际太空站，就再也没有回头路了。可老白他们才刚刚发现，一种能够在零重力环境中存在的全新物质状态绝对不能在此时放弃。另一边，安娜来到1号舱外，发现电力和压力线路损伤严重，已经无法修补。不仅如此，保罗那边也传来了心脏骤停的消息，俄航指挥官见状当即下令立马停止舱外活动，可老白却只
执意要等到冷原子实验室探索方案出台后。原本指挥官打算无视他的请求，可没想到总负责人艾琳也站出来帮老白说话。没办法，他只能通知安娜继续执行舱外活动。艾琳告诉指挥官，让安娜前往横架结构修理刺激生命维持系统，否则一号舱将会失去供电和供氧。而且值得注意的是，横架结构处的摄像头都被损坏了，所以安娜这次只能靠自己。然而她一来到这里，就看到刺激生命维持系统已经彻底被不明物体撞毁，横架结构也受到重创。安娜小心翼翼地巡视周围，想要找出撞击物。果然，她很快便发现了一条长达50厘米的裂口。安娜怀疑撞击物被卡在了里面，所以便揭下遮挡。可没想到，里面竟然浮出了一具女尸。安娜想伸手抓住她，可对方的速度实在太快了。最后，安娜只能眼睁睁看着她飘向太空深处。而与此同时，地面指挥部发现他们刚刚竟然与安娜失去了联系。为了以防出事，他们立即联系伊利亚前去协助安娜。之后指挥部问他们刚刚的撞击物到底是什么，伊利亚说自己什么都没看到，可安娜却十分笃定是一具苏联女宇航员的尸体。听到他这样说，艾琳的表情瞬间凝重起来。但也就是同一时间，负责治疗的同事宣布保罗刚刚因为伤势过重去世了。之后他们将保罗的尸体暂时安置在一号舱，而剩下的四个人中有三个人可以先行一步乘坐二号舱返回地球，至于剩下的那个则需要使用俄罗斯指令舱的电池修复一号舱损坏的供电系统，然后再乘坐其返回地球。伊利亚问为什么不能两个人一组，指挥人员解释因为生命维持系统只能支持一个人。面对这个答应，所有人都沉默了。最终还是安娜主动提出让其他三人先回去，自己留下。既然自己接任了保罗的位置，那就应该对队友们负责。安娜虽然嘴上说得轻松，可心里却很落寞。她站在窗前盯着返航的飞船看了好久。之后指挥中心提醒安娜，一号舱目前所剩氧气最多只能维持19个小时，也就是说在这段时间里她必须要完成囤积物资、更换电池等一系列工作。另外指挥中心还告诉安娜，她的家人已经在路上了，只要等到太阳升起他们就能通话。原本一切都在有序进行，可突然安娜发现女儿的手链忘拿了，她必须要回去一趟。指挥官警告她，天马上就要黑了，等到那时机舱里的供氧就会停止，所以安娜必须要在1分30秒内折返回一号舱。尽管过程有些惊险，但她最后还是成功了。指挥部告诉安娜，根据太空站公转一圈的规律，每隔45分钟日照和黑夜将会经历一次，而在这期间船舱会彻底陷入黑暗，一切通讯也会中断，直到45分钟后恢复日照。安娜不喜欢黑暗，所以便拿起平板翻看女儿的视频，接着她又将白天看到的女尸画了下来。之后黑夜很快过去，安娜也开始了紧锣密鼓的拆卸工作。而另一边，老白特地给艾丽打电话，表示必须要将冷原子装置带回来。可艾琳告诉他，冷原子实验是他亲自叫停的，原因是他怀疑此次的事故正是由实验引起的。可老白却坚称自己的实验没有错，内部机器在6秒内进行的实验不仅可以改变整个世界，而且还能改变艾琳、老白以及老白弟弟。听到对方这样笃定，艾琳也开始有些动摇，再加上他恰好在此时看到了安娜的那幅画，于是便命令手下立即向安娜发送冷原子实验数据巡回指令。可拆卸电池的工作远比预期的要复杂的多，安娜也不确定时间是否来得及。指挥官告诉她，无论怎样都要先保证自己的安全。之后很快安娜终于卸掉了第一块电池，而另一边安娜的丈夫乔和女儿也刚好赶到控制大厅，马上就可以接通视频。可不料通讯却在此时中断，整个大厅瞬间乱作一团，乔和爱丽丝一脸懵的愣在了原地。另一头安娜一直在尝试呼叫，但却没有任何反应，她觉得或许是因为电力不足导致的通讯中断，所以立马返回一号舱将新电池换上。可就在这时她突然听到拍门声，安娜先是愣了几秒，然后才敢确定这声音的确是从船舱里发出的。怀着不安和忐忑，她一路朝着声音寻去。可当安娜来到冷原子装置面前时，眼前却突然出现了一条幽深的走廊，而在走廊尽头还有一扇门，声音便是从里面传出的。不仅如此，安娜还发现在这里引力竟然又回来了。紧接着她又试探性的摘掉氧气罩，竟然可以自由呼吸。之后她来到走廊尽头，发现门把手上竟然挂着女儿的项链。然而下一秒她又重新回到了太空站。安娜看着漂浮的氧气罩，感觉自己快要窒息了。可突然她又一次听到了女儿的叫声，安娜一回头竟又置身于冰天雪地之中，周围白茫茫一片，只有不远处有一个微弱的光亮。安娜朝着光亮走去，发现自己竟然来到了木屋前，头顶那微弱的灯光忽
忽明忽暗，天空中的雪花时而静止，时而飘落。安娜走到门口，小心翼翼地推开门，发现里面破败不堪，似乎已经荒废很久了。接着，她又来到那幅画前，发现上面的天使竟然变成了魔鬼。之后，安娜又来到二楼，她看到走廊尽头的衣柜上竟然也挂着女儿的项链。于是，安娜走上前拉开柜门，结果没想到女儿竟然躲在里面，看上去非常虚弱。安娜心疼的一把将她抱进怀里，而爱丽丝委屈又无助，询问安娜刚刚去了哪里。然后第一集故事结束。由于美剧群星采用了倒叙的拍摄手法，所以刚看第一集时会让人有些摸不着头脑。不过不用担心，因为等到了后面时，前面所有的铺垫和伏笔都会一一解开。这里值得注意的是，里面的老白和艾琳对安娜在太空的遭遇似乎都有些隐瞒，尤其是当艾丽听到安娜说她看到了一具女航天员尸体时，表情突然凝重起来，似乎女尸与她有着某种联系。但至于真相到底是什么，就让我们一起期待接下来的故事发展吧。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下期再见。